出手，出手的张龙秀，哇，分毫不差，超级大号三分球，哇，张龙秀投进了，压哨进球，哇哦，为之绝杀 ，incredible， 哇哦。第十三届 SBL 如火如荼开打，各支球队在战力上都提升不少，每场比赛打起来都分外激烈。比赛中除了球员的表现是胜负关键，负责调度与下达战术的教练们也相当重要。今年七支球队当中就有五队更换总教练，其中湖原、富邦、玉龙的总教练都是新手上路。究竟这些菜鸟教头他们生涯的执教首月表现如何呢？湖原完成四连霸之后，总教练许晋哲西进 CBA， 原本担任助理教练的麦班达升任总教练。虽然开季首战出师不利，但在调整后渐渐打出卫冕气势。不过对于 Ben 来说，第一年就要面对连霸的压力，无疑是一大挑战。我知道外面的人都一直讲连霸，可是说实话，我们自己不会就是看这个为目标，我们的目标就是一场比一场好。所以如果你是这样子看这个过程，就是压力不会那么大。其实我觉得我们战绩比我们打的内容还好，我们有好几场是险胜，所以内容不好，可是到最后还是赢球。我觉得就是每一周就是要进步，我们就是其他队的目标，他们就是要把我们打败。可是我觉得有些场我们就是没有专注，有些场可能教练跟球员没有共识啊，所以每一场都是不一样。没有共识其实就是要怪我自己啊，因为我才刚当了，所以我也是有很多地方要进步啊，所以不只是就是看录影带，就是练球的部分，不只是球员要进步，教练也是要进步。在连霸经验累积下，橘军的总教练都已经展现独当一面的气势。除了麦班达扶正之外，今年还有另外一位总教练，也是来自王者浦原。他换的时候，在这边让 Joseph 接到球， Joseph you go， if no chance pass to L。曾在美国 NCAA 执教经历的严行书，过去也在浦原担任助理教练，今年被富邦网罗担任总教练，希望透过他打造全新的富邦勇士。不过由于许多主力战将今年球季都离队发展，也让舒哥在球队重组上遇到不少困难。幸好球队开幕战就在一阵惊涛骇浪中以一分险胜玉龙，不仅让昔日篮球精灵拿下执教首胜，更为他往后的教练生涯增添信心。其实我当然非常幸运啊，第一场执教 SBL 就拿下胜利，而且是非常精彩的比赛。那从这场比赛我个人的一个感觉，当然很兴奋，我觉得这个对整个球队的凝聚力来说非常重要，因为他们有许多球员都跟我一样，我是以总教练身份第一次参与，那他们是以新秀的身份第一次参与，所以这样的一个胜利，我相信对球员跟教练之间的一个凝聚力跟整个团队的战力啊，都是有非常好的提升。那我个人是觉得很幸运，也感谢这批球员能够帮我拿下第一场胜利。开季夺下二连胜的富邦，接下来陆续饱受伤兵困扰，在时不我予的情况下，舒哥也点出了球队浮现的问题。其实我们伤兵像是陈三美啊、萧顺义都受伤，所以我们在前锋上面会调度上面会比较困难一些。那在射手的发挥上面，其实像张雨林啊等等，我们当然希望张雨林跟高建义两位射手能够找回他们的信心跟投篮的节奏。那在进攻上面就会比较顺畅，不过每一个人在防守上面的细节跟团队防守上面的一个配合跟化学效应，我们是希望能够随着比赛的进行越来越好。走过连败低潮，富邦正慢慢步上轨道，或许只要再多一点时间，勇士队就能打出属于他们崭新的球风。不过相较之下，同样处于重建期的玉龙总教练的更换似乎就比较没受到重视。要讲话，他们在上面的话就不要。去年季后赛首轮就惨遭淘汰的玉龙，今年改由绰号帅泰的魏永泰担任执行教练，希望借由他的年轻气息可以为老字号的玉龙带来新气象。他们也都知道我要做的是什么，那也一直在场边吼他们，可能外面人会觉得我在凶，是不是他们都跟我相处很多年了，他们知道我的个性，是提醒他们，那他们也拼做到他们要做的事情啊，减少失误，然后个人的防守还有篮板都做到，那这是慢慢的进入状况，也让默契都越来越棒，也是让球队现在成绩会慢慢的往上走。那我觉得我自己带兵的方式是让球队像一家人这样子，赢球是一起的，输球是一起的，可是我一直告诉我的球员，
如果你输球，拜托你出这个球场的时候，你不要给我低头，你要抬头挺胸出去，因为输只是输一场球，不是输整个人，不是输整个球队。好好打，一定会赢球。然后只要记得起教训，一定会更好。从球员转换身份变成教练，帅泰哥一开始还无法适应，不过球队在他的调整之下，战绩有越来越好的趋势。浪花兄弟今年在外线的表现更为稳定，李正如还曾夺下第三周最佳球员。过去上场时间不多的刺青剑客胡凯翔也把握机会大展身手。对于这样的改变，帅总认为给球员信心基础相当重要。大家都会觉得说只能周思源或是李正如可以投，然后我现在是觉得说周伯承你也可以投，胡凯翔我建议他信心可以投，只要你空档一定要出手，因为篮球就是攻跟守嘛，你只守不攻你怎么赢球，你要大胆的守住，守住好你的人之后你要大胆的出手，所以我改变球员的心态就是要大胆的全力进攻，可是你要努力很认真的防守，这是我跟别人不一样，就是给他们信心，我觉得信心可以胜过一切。球员在场上比的是球技，总教练在场下比的则是应变及危机处理能力。今年是新人教练破茧而出的一季，希望这样的改变能为 SBL 注入更多活血，为观众带来更不一样的精彩比赛。叫迪友十二投三中，周翔还有下去了。周翔真的每个进球，今天每一个进球都可以当做 highlight 来用。要中锋，哇，过了！哇，林孟学这个球盖得很霸气哦，完全不怕自己身背两次犯规，直接还是抓到了林耀宗上篮出手的角度啊！这个球在后场加掉球，来了一个背后给球，哇哦，精彩的一个助攻！球给到顺翔，地板球到进球，单手来个泰山压顶，漂亮的地板传球。啊，这个球漂亮，点到篮下，太火锅。这个球发的很漂亮，进来之后，哇哦，出来一个地板。他抓得很好，还是看今天有没有做些包夹来补地板。哦，我们看到 Kyle Barron 这个球啊，用自己的欧洲步其实蛮漂亮，但最后没有放进，但后面还有活动篮板是 Kyle Barron。会可以回到四号位置，哇，这个传球太大意，刘振前面 shot。刘振来灌篮了，很远的距离 ，O'Brien， 太神奇了 ！O'Brien 来 catches two， 超远距离的大号三分球，剩下最后的两秒钟，一个要出手的张伦轩。这种灌篮振奋人心的这种动作出来，反过头来是 BD 手。